家园小馆位在社区的巷弄里，虽然有一点隐秘，却是一家相当有人气的餐馆。家园小馆其实顾名思义来说，希望带给客人的感觉是很温馨，然后希望来这边用餐的客人啊，都会有回到家一样的感觉。家园小馆的菜色选料精细，在师傅精湛的手艺下，化为一道道平时近人却又内涵丰富的美味料理，同时也不断创新口味，将养生的概念加在食物中。啊，这个是银鱼炒蛋。今天的菜咸蛋都 OK 吗？有没有什么特别的？好吃，好吃，谢谢。小馆内的装潢在雅致中透着温馨，就像在家里用餐一般的轻松自在。居家的气氛，亲切的服务，让客人都能怡然自得地享受舒适的用餐时间。口味咸淡适中，尤其我最喜欢吃这个蟹黄豆腐。在喧嚣的城市里，家园小馆给你随手可得的小幸福。